不是要把处死了吗？怎么刚重生又要嘎了？妈呀，是食人鲨！这是什么地狱开局啊！恭喜宿主绑定水灵珠系统。果然重生必有系统。童子，救命啊！已成功解锁水灵珠技能，体质强化。我操！我能一拳砸飞鲨鱼，这就是水灵珠带给我的超能力！我靠！还能在水里呼吸，这也太爽了！这么大一只青蟹，最少有2斤重，这要是卖钱，少说几百块。有了水灵珠，以后还卷屁呀！我直接驾驭全球海洋，走上人生巅峰！发现可契约目标巨猿青蟹。我去，还能跟大青蟹签署契约？恭喜宿主成功契约第一只宠物巨猿青蟹。宠物不能吃啊！主人别吃我！我带你去找好货。主人，你搞快点儿！隔壁的黄油蟹味道比我更香醇，价格也比我贵。我这就带您过去端了黄油蟹的老窝。黄油蟹1斤能卖好几百呢，发财了！我操，全是黄油蟹！哪里跑？没有背篓，还好系统自带空间，给我收！老大，别光顾着抓小的，蟹王在礁石下面。我操，这蟹王至少有3斤，成精了吧？人参1穷2白，渔船也被撞毁，我得尽快把黄油蟹卖了换钱，不然明天连饭都吃不上。川子，川子，你跑哪儿去了？1天1夜不见人影，我跟我奶都快急疯了。赵刚，原生的发小。我就是去赶海了。川子，你运气也太好了，这黄油蟹罕见的很啊！走，卖蟹去。董三叔，收黄油蟹吗？收啊，这可是好货。3，村里干海鲜收购的，虽然偶尔缺斤少两，但对原主没少帮衬。这批蟹卖给他，价钱应该不会太压我。这一整筐全是黄油蟹，还有蟹王3斤1只呢。董三叔，您给估个价呗。川子，这么多黄油蟹，个头还这么大，别在收购站卖了，那是坑你。那去哪里卖？咱们骑3轮车到镇上鱼市去卖，要是让酒店的看上，能多赚好几万呢。哦这犄角旮旯的地方可以吗？川子，你别小看这小鱼市，镇上市里的大小14都来这里进货。你小子是撞了大运，根本不知道黄油蟹在这鱼市里的威力。看我的！黄油蟹刚打捞上岸的极品黄油蟹！我的天啊，一整筐黄油蟹，
起步200-300一斤，这年轻人走狗屎运了！快看，那竟然还有一对蟹王，这2只起码都有3斤重，我在市里都没见过这么大的。300一斤，我要5只。300，你想屁吃！我出350，我拿10只。以后我就专门抓海信赚钱，比累死累活当牛马强。都给我让开！这不是元宏大酒店的采购经理吗？元豪，川子，那可是市里的大酒店。极品，罕见的极品，400一斤，连那对蟹王一起全包了，赶紧拿袋子装上。钱胖子，抠死你算了，我们普通黄油蟹卖400也算合理。你想400一斤买蟹王，做什么梦？董老三，你想清楚，除了我们元亨大酒店，谁还能一口气包圆？等你们送到市里，怕这蟹都死了，卖不上价。竟然想压价！谁说没人能包圆？这是秦氏酒店的美女老板秦小雪。秦氏可是市里数1数2的大酒店，她怎么会亲自来这小鱼市？听说你这里有蟹王？对，每只都在3斤以上，还鲜活着。呀，这么大！市里拍卖会上最大的也才2斤半，你这直接破纪录了。这2只蟹王2000一斤，我们要了。至于其他的黄油蟹，我们1斤400，全部包圆。什么？2000一斤的蟹王？不愧是市里的大酒店，好大的手笔！2000一斤，这2只蟹王岂不是直接1万多？这次赚大了！秦老板，江兄弟，分我们几只吧！秦小姐，成交。合作愉快。2只蟹王6斤半，一共1万3，其他的黄油蟹一共50斤，总共算下来一共3万3千块。3万3，光是一个沙滩就赚了3万多。阿刚，把黄油蟹给秦老板打包好。好嘞。江川，我最近要招待市里来的客人，急需极品野生鲍鱼，你如果有，一定第一时间联系我哦。野生鲍鱼，我上岸的时候在岛礁附近看到过。川子，那边有一大片青口贝。主人，这些不值钱，前面可是有高级货。阿刚，别捡这些便宜货，跟我抓好货去。这还不算好货，青口贝收购价不便宜了。我操，这么多口爪螺，还有5头鲍，这可是稀罕货，这得卖多少钱啊？不错，秦小姐要的野生鲍鱼有了，给她看一眼。主人，岸上这些太小了，水下的鲍鱼更大，都在下面躲着呢。海底的更大，那得可劲儿抓。我能在水下呼吸的秘密，还不能让阿刚知道。阿刚，你就在这上面撬狗爪螺，我下海去看看有没有更大的。主人，这边我之前见过好多大鲍鱼。这么多鲍鱼，比岸上的大了1圈，岸上的差不多5头鲍大小，可是这些至少算得上3头鲍，甚至还有更大，一只3头鲍至少500-600，这下发了。主人，我记得有个大家伙住在礁石缝里，他抢过我的吃的。还挺记仇。行，我今天就给你报仇。检测到强烈灵气波，建议宿主迅速抓捕。气波动，我操！
现在极品海鲜越来越稀缺，我把镇上所有海鲜收购站找遍了，光靠黄油蟹能撑住今天晚宴的场子吗？秦总，苏家大小姐来了。苏小小，她出身珠宝世家，是出名的高冷挑剔，她怎么提前来了？可晚宴的压轴海鲜收购到了。秦总，苏小姐要是吃的不满意，咱们酒店的口碑可就砸了。江川发消息了，难道他找到了好货？狗爪螺、野生鲍鱼，看这个大小，至少有5头，简直是雪中送炭。江川，这些好货我全都要了。我操，这是鲍鱼，这么大，这他妈成精了吧！主人小心！我操，有埋伏！这么大一条石头鱼，这玩意儿背上的刺可是有剧毒的，偷袭了我还想跑，乖乖被抓吧！给我收！好险，这东西长得丑，但是是极品美味，6斤以上的石头鱼，至少1000块1斤。妈呀！我2辈子加起来，第一次见到这么大的鲍鱼，果然富贵险中求。这是石头鱼，还有这么多大鲍鱼！我去，这鲍鱼比我巴掌都大！川子，这么大的宝贝你是怎么抓到的？有系统真爽。运气好而已。江川，打你好几个电话都没接，那些狗爪螺和鲍鱼我全都要。秦老板，照片上的鲍鱼没有？什么？没有了？你说好先卖给我的，我出双倍。秦老板别急，我是说，我抓了更大。图片上的已经有5头鲍水准了，你说的更大的在哪儿？天啊，这么多大鲍鱼，至少是3头鲍，有几个已经接近2头鲍大小了。你竟然还抓到了石头鱼，这石头鱼多重？8斤左右。我做这行这么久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石头鱼。那这个呢？这是野生2头鲍，我做酒店这行这么多年都没见过。江川，这些我全都要。这个最大的鲍鱼居然有灵力波动，我还没研究明白，先不能卖。秦老板，2头鲍不卖，其他的狗爪螺、石头鱼还有那些鲍鱼，等会儿我就给你送过去。为什么不卖？喂，江川，你把话说清楚。这2头鲍太罕见，拿来当晚宴的压轴，绝对能镇住场子。我必须得拿到手。备车，我要亲自去找江川。秦总这么急匆匆的，是要去哪儿？苏大小姐，我刚收到消息，有人抓到野生2头鲍，正好可以做晚宴的压轴菜品，我准备跑一趟。野生2头鲍，我收了半年鲍鱼珍珠，一个合适的都没收到。这么大的野生鲍鱼，孕育珍珠的可能性应该更高一些。苏小姐是全球知名珠宝设计师，江川抓到的野生2头鲍，真的会有珍珠吗？秦总，野生2头鲍难得，我也想去看看。好。川子，你简直太厉害了，又是这么多好货。回头我再带你抓。海货这么多，靠我一个人抓，累都累死了。阿刚和我关系好，人也踏实，叫上他一起发财，准没错。江川这个王八蛋不卖我黄油蟹，害得我被老板骂个半死。老天不长眼，又让他捞到了这么多大货，竟然还有那么大的2头鲍！不行，必须告诉老板一声，绝对不能让这小子好过。董三叔，我借您个3轮车送货。江川啊，你小子今天又弄到什么好货了？你们快看！我的老天爷，这么多3头鲍，还有这狗爪螺，真肥呀！还有石头鱼，这么大一条，这石头鱼怕是得有7、8斤吧？这是2头鲍，咱们村至少50年没捞着过这种大货，这得多少钱啊？运气好而已。对了，这些狗爪螺是阿刚捡的，董三叔你也有份儿。上次黄油蟹多亏了董三叔帮忙，不然卖不出那么高的价。阿刚也帮了不少忙，这一筐全当感谢他们。不行不行，川子，没有你带我哪找得到狗爪螺啊？江川，你小子别这样，这钱我不能要。亲兄弟明算账，
没你帮着拿，这么多货我也带不回来。你要是实在觉得烫手，你们拿40%，以后咱们一起干。阿刚这小子算是跟对人了，他跟老董一人分2成，少说也得大几千啊。江川，太谢谢你了。川子，你对我太好了，我听你的。川子，上车，我带你去市里。去什么市里？这些海货直接卖给我！不行，川子，上次黄油蟹他就恶意压价。是啊，我凭什么卖给你？而且这一批货已经有主。江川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上次黄油蟹的事情是我们元恒酒店不和你计较，这次你还敢不给我们李少面子？好狗不挡道，让开！好你个江川，你给我等着！谁这么大口气，敢不给我李元恒面子？李少就是他，死活不肯卖给咱们酒店，他这根本不把您放在眼里。这是李元恒，果然是个暴发户，他是想仗势欺人。这么多好货，我操，竟然还有野生2头豹！这穷鬼运气怎么这么好？我还以为是什么了不得的东西。行了，本少爷今天大发慈悲，这些货1万块钱，我包圆了。1万块钱，这也太少了吧！光是那一筐狗爪螺，拉到市里都得卖1万了。2头豹千金难求，石头鱼至少7、8千，怎么都不止这个数。他是故意的。江川，别理他，上车去市里。老东西，这有你说话的份吗？江川是吧？今天这个货不想卖也得卖，在这1亩3分地上，我说收你的货是给你脸。想靠威胁低价拿货，想都别想。阿刚，我们走。给我拿货！你们干什么？光天化日的要抢劫吗？老不死的，敢挡路！董三叔，我看谁敢动他！主人，我来帮你。啊！这个畜生，快把他给我拿走！这大清洗还挺有创意的。我倒要看看你们谁还敢动我的货！该死，该死！江川，你小子敢得罪我元恒大酒店，我告诉你们，村里今年的海货全都别想卖出去了。通知下去，从今天起，元恒大酒店和旗下所有海产品公司全面封杀青龙村，他们村1条鱼1只虾子都不许收。完了，元恒酒店一直是我们村海鲜的主要客户啊，它背后还有全市最大的裴氏海产品公司，这要是全都不收了，咱们怎么活呀？李少，您不能这样啊！大家伙靠海吃海，全指望海货活。你们这帮泥腿子，要怪就怪他不识抬举。该死，强卖不成，居然要连累整个村子。不过本少爷可以给你个机会，只要你现在跪下给我磕头道歉，把这些海货5000块钱卖给我，我就饶了你们整个村子。江川啊，实在不行就算了吧，你吃点亏，给他认个错，不然整个村子都要遭殃。是啊，江川，咱们斗不过这种有钱人的。这是江川辛辛苦苦抓的海货，怎么能贱卖？你强买，还胁迫我们整个村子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就凭老子有钱有势，你们这些泥腿子靠着老子吃饭。江川，你可以不跪，但是全村人都得被你饿死。他只是用全村人的生计道德绑架我。他不收，我来收。秦小姐，她怎么来了？是哪个不长眼的敢跑来搅老子的局？李少好大的威风啊！强卖不成，竟然用老百姓生计来要挟，我算是开了眼了。秦小雪，又是你！你又给我抢货！我们秦氏从来只公平竞争，青龙村的海鲜我们秦氏全要了。有救了！多谢秦小姐。太好了，秦氏肯出面兜底，青龙村能缓一口气，后面我就可以想办法
打开村里海货的销路。你收了又怎么样？我们元恒只要在市里放出话，说青龙村海鲜品质差，吃死过人，我看谁会信你们秦氏。我信。苏大小姐，这种穷地方，您怎么会来？苏小姐，这里的海货又脏又差，配不上您的身份。我的货不好，那就让秦小姐和苏小姐看看吧。天哪，江川，这真的是极品二头豹！江川，你把这二头豹卖给我吧，价格随你开。秦老板，其他的都可以给你，但这个不行。为什么？这鲍鱼的灵气引起了系统的反应，这灵气会不会是珍珠？我怀疑这鲍鱼里面可能有珍珠。珍珠？野生鲍鱼出珍珠的概率是1000万分之一。你该不会是听说苏小姐家里是做珠宝的，就故意玩噱头吧？就是，土包子想钱想疯了。江川先生，能否现在开这只鲍鱼看看？天啊，这怎么可能？天啊，我这辈子都没想过能看见野生的粉色星星鲍鱼珠。天啊，真的有鲍鱼珠！妈呀，川子牛逼，抓的鲍鱼都能开出大珍珠！天菩萨，这得值多少钱啊？这不可能吧？这小子走狗屎运了！开出来又怎样？鲍鱼珠比不上珍珠，肯定不值钱。苏小姐，这枚鲍鱼珠的价值能帮我鉴定吗？25毫米，这色泽，这大小，简直是百年难遇的宝贝。江川，我出100万，你一定要卖给我。100万？我去，这就赚100万！我上辈子累死累活都挣不到一个零头，这也太爽了吧！多少？100万！天啊，川子发大财了！不可能，鲍鱼珠怎么可能价值100万？苏小姐，你千万别被骗！你这是在质疑我的专业素养吗？100万又如何？江川，你等着，我们元恒大酒店和裴氏海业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怎么办？他们有钱有势，之后的日子可怎么过呀？大不了跟他们拼了！光靠我一个人抓海货的数量有限，不如带着乡亲们一起发财，正好可以实现规模化供货。到那时候，元恒和裴氏根本奈何不了我们。乡亲们，事情因我而起，那我也不能坐视不管。如果大家愿意，往后我来带大家捞海货发财。江川，再带我，算我一份。小川啊，不嫌弃董三叔的话，就带上我吧。秦老板之前说收购我们青龙村的海货，还算数吗？没问题，我们可以签合同，但是你捞到的好货得优先供应我们秦氏酒店，我给你10%的技术入股。成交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滚回去想营销方案，绝不能让秦氏得意。天啊，这么大的黄油蟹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！妈呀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大的二头豹，这成精了吧？家人们谁懂啊？这么大的海货，我做了这么多年探店都没见过。这二头豹是已经宰杀过的，谁知道是不是野生的？你们是不是用养殖的冻货骗人？真的假的？还真是养殖的冻货吧？各位，这二头豹确实是今日捕捞的。之所以宰杀，是因为这二头豹里孕育了稀世珍宝。天啊，这二头鲍鱼里面有珍珠！苏小姐，我要预定这枚鲍鱼珠做的珠宝，谁都别和我抢！我出双倍，这二头豹能孕育珍珠，必定大补。这鲍鱼我要了。秦总，预定电话打爆了，未来1个月包间全满。太好了。你个废物！不是让你找人去秦氏带节奏吗？为什么秦氏还那么多人？李少，裴总有请。废物！
秦氏今天出尽风头，元恒营业额跌了80%，你还有脸回来见我？裴总，都是那个叫江川的小子，弄来了极品海货，但不肯卖给我们。运气好，海里的东西谁捞到就是谁的，他去哪儿捞，你就带人跟去抢。龙腾商会何会长即将来视察，何会长最爱海鲜，如果能拿到极品好货，我们就能让秦氏和纳江川彻底完蛋。丁，检测到宿主吸收足够灵气，水灵珠系统进化完毕，宿主可契约宠物数量增加到3个，每天可凝聚10滴精液。难道是刚刚开珍珠的时候获得了灵气？契约宠物数量增加了，还有这个金液是什么？主人，好香好香！主人，能不能给我尝一口？难道这对大青蟹有好处？给他尝尝看。这金液可以让宠物进化。主人，我变强了！川子，你快看新闻，秦氏酒店直接火了。据悉，罕见二头豹现身秦氏酒店，珠宝世家千金喜获100万鲍鱼珠，成为当日热点。川子，你现在可是秦氏的股东了，咱们村有盼头了。江川，你在哪儿？酒店的座位都订到下个月了，快给我搞点狠货！这么急？昨天送过去的货还能撑多久？客流量太恐怖了，最多撑过明天1天，后天要是断供，秦氏的招牌就砸了。走，叫上董三叔，咱们准备出海。木船20万，钢制大船150万，玻璃钢渔船300万。钢制大船和玻璃钢渔船，我现在的现金还不够，先搞个木船用吧。木船还有现货吗？现在现货只有钢的和玻璃钢的了，木船要3天。3天，这也太久了。秦总明天就断货了，光靠赶海根本凑不够那么大的量啊！没有船就出不了海，难道真要眼睁睁看秦氏断供？等等，出海的船我有办法。这是村里的狗老二，前几年他还在没了腿一直打光棍，他来做什么？江川，出海的船我借给你，你拿去用就行，不要钱。这可不行，高二叔，我怎么能白用你的船呢？要不是你联系了秦氏，村里海货怕是要断了销路。你愿意带村里人发财，给我们活路，我怎么好意思收你的钱？二叔，谢了，但这船我租，亲兄弟明算账，你家也得过日子。不行，不行的，以后我买大船，带大家赚大钱，这钱你必须收。好人有好报，船也解决了，这次我一定要捞点狠货，带着乡亲们赚大钱。终于出海了，不过船还是太小，只能在近海。小川，你后面需要的渔获量越来越大，光凭这船上的手抛网肯定忙不过来，得想办法买一艘大船才行。好船太贵了，船坞里最好的玻璃钢船，上面有现代化设备的那种，至少要300-400万，我这辈子都买不起。要买船就买最好的，300-400万对于上辈子来说遥不可及，但是对现在的我来说就是个小目标。19宫价值不错，而且珊瑚缝里可能还有大龙虾，争取这次就把船给买了。董三叔，上次那片珊瑚礁有大批19宫，这次人手够，咱们把它都捞了。右转舵，起航！李少，江川带了2个人出海了，开的是狗老二的破木船。破船也敢截我的湖，我们开船跟上。咱的网比他大10倍，直接包圆。江川啊，江川，敢得罪我，我要让你连根海草都捞不到！回头何会长来，看
看你们秦氏怎么办！董三叔，阿刚，我下海看看鱼情。小川，你千万要小心，这里比不得岸边。知道了。我先下来看看有没有好货，还有找找有没有能契约的宠物。这小东西有点凶啊！发现可契约目标雀尾螳螂虾，是否契约？契约，雀尾螳螂虾号称海底拳击手，虽然体型小，但是攻击性强，非常凶猛。我用金液培养一下，说不准能进化成大家伙呢。恭喜宿主成功契约雀尾螳螂虾。从此以后，你就叫铁锤吧。主爷，好吃！铁锤要变得更强。好家伙，这名字我起对了，这恶族怕是连钢铁都能砸穿。主音，前面有好多大鱼，铁锤带你去。果然在这里，可以开捞了。前面有19公鱼群，董三叔、阿刚抛网。不好，快闪！就凭你们这破船，也想捞大货？钱胖子，船不跟船，网不套网，你们懂不懂规矩？你们故意的吧？这大海又不是你家的，管天管地，管得了我们在哪儿撒网吗？老子有钱，老子船大，就算是故意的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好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能捞得上什么。李总，前方珊瑚礁区有超大鱼群，发财了！江川这小子运气真不错，不过都便宜了我们。裴少，我们已经发现了超大19种鱼群，这次我们绝对不会给您丢脸。我要让江川这小子血本无归。不错，这次接待何会长的事情不容有失。准备下网，把底下的鱼全给我捞空，一条不留。胖子，他们的网那么大，咱抢不过呀！这世道，船小就得挨欺负。明明是我们发现的鱼群，这下全白干了。别急，总有办法的。想抢我们的渔获，做梦！正好契约了新宠物，让他们尝尝铁锤的厉害。铁锤，去把他们的网给撕了。遵命，保证完成任务。不光要弄坏他们的网，还得保证鱼到我们网里。可这要怎么办呢？主人，用金液打窝，那些鱼根本抗拒不了。对啊，我有金液。董三叔，阿刚，不管他们，就在咱们船舷旁边撒网。可是鱼群在他们那边，我们这边没多少鱼啊。听小川的，咱们下网。不是吧？就凭这小渔网也敢和我们抢？笑死个人！这小渔网能抓几条鱼？你们这次死定了！笑吧，我倒要看看到底是谁死定。有鱼了！哇，船子救我！就是现在，收网！我操，这么多！小川，你也太厉害了，一网就爆网！继续捞，下面还有很多。该死，该死！他凭什么能捞到鱼？李少，咱们网比他们的大，鱼肯定多。物以稀为贵，我们鱼多，他们的鱼货就不值钱。给我收网！我要把这乡巴佬给比下去！
不可能，怎么一条鱼都没有？这不可能！刚刚声呐显示都是鱼啊！笑死人了！那么多设备，连一条鱼都没捞上来，太废物了吧！给我继续下网，我就不信这个邪！完了，我们的渔网破了！坏了，鱼全都跑到他们船底下去了！给我冲过去，把他们撞翻！这些渔获都得是我的！他们要撞船！主人别怕，交给我！什么情况？不好了，底舱破了，水漫进来了！什么？这不可能！快给我堵上！李少，底舱破了个洞，水风冲不及了，再不走，这船要沉！见鬼了！那破船没事，我的船怎么会破？快转舵，立刻返航！李少，一条鱼没捞着，还搭进去一艘船，回去咋跟配上交代啊？闭嘴，保命要紧！江川，你给我等着！就这点胆子也敢来截胡？哈哈哈哈哈哈！看他们那熊样，川子你真神了！他们那么大的网，一条鱼都没捞到。小船这是有龙王爷保佑啊，网里还有鱼，咱们赶紧收网。这么多，这足足有几百斤，得卖多少钱啊？这趟少说卖20万，加上之前的100万，差不多能买大船了。不好，起大浪了，这小船扛不住，快撤！满载而归，咱们撤！救命！有人落水了，在那边，董三叔，我们过去。小船，浪太大过不去，船会翻的，川子不能去，船要是翻了，会出人命的。我能在水下呼吸，在海里死不了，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，必须得救。川子，喘不上气了，我难道要死了吗？不好，他好像溺水了。算了，救人要紧。这么汹涌的海浪，他这是在救我！别怕，有我在，不会让你有事的。川子水性牛逼，这还捞上来一个大美女！天啊，这海浪还能救人过来，小船简直是龙王爷转世吧！开船，那边大浪要过来了！刚刚为了救人冒犯了，谢谢，我是何锦绣，救命之恩我一定重谢。我本想来清江市实地探访渔业，结果游艇触礁，差点丢了命。这年轻人在风浪里如履平地，绝非普通渔民。主林，发什么呆？下面珊瑚礁里好多大龙虾爬来爬去。龙虾，硬通货，这不得去看看？董三叔，先停船，我下海看看。我感觉这块说不定有好东西。江川，你体力还行吗？美女问体力，那怎么都得行，何况我根本没费力气。没事儿，海里跟我后花园一样，我怕什么？果然有龙虾，这次赚翻了。主人，这里还有大货！妈呀，竟然有1米长的触须，这龙虾得多大个？必须把它抓到手！卧槽，这也太大个了！我本来以为
我抓到的这几只算大货，结果在他面前就是个弟弟。我去，好猛的力气！虽然比力气我肯定不会输，但是他缩在洞里不出来，我伸手进去掏，只怕会受伤。主人，交给我吧，我体型小，直接冲进去把他打晕就好。不行不行，市面上龙虾只有全须全尾才值钱，万一打伤了甲壳，打掉了触须，可就不值钱了。那主您，我们一起把这个珊瑚礁打碎，这样它就藏不住了。怎么满脑子都是暴力？万一珊瑚礁把龙虾砸死了呢？岂不是亏大了？那怎么办？大龙虾又不会自己游出来。对啊，我可以用金液打窝，让它自己游出来。正好，大的小的我一起抓。主人，它真出来了！就是现在！十几分钟了，川子咋还不出来？会不会出什么事情了？他没带专业设备，下去遇到危险可怎么办？都怪裴氏和元恒大酒店那帮王八犊子，不然阿川怎么会那么拼命？元恒大酒店、裴氏海业，他们干什么了？川子要回来了！董三叔、阿刚，过来搭把手，这家伙太重了。我操！这是龙虾！这不可能，这是1米长的龙虾王！1米长的斑斓龙虾王，简直是神物！小川，你这是下了趟龙宫抓来的吧？运气好，正好看见了。天啊，你这只是运气好，那我们还活不活了？这么大的龙虾得多少钱啊？我之前在宴席上只见过半长的蓝龙虾，但也炒出了20万的价格，可和这一只比，根本不够看。这是无价之宝啊！几百斤19公，还有龙虾王。小川，这次回去你就能买得起那大钢制大渔船了。钢制大渔船可以去远海，玻璃钢的更结实耐用，说不准再攒攒就能买玻璃钢渔船了。走，我们回村。李少，咱们这趟不仅1毛钱没捞着，光修船就得砸进去大几万。裴少要是问起来，闭嘴！就说遇到暗礁了。刚刚风浪那么大，这大船都出了事，江川他们怎么还不见回来？我看怕是他弄坏了我们的渔网，遭报应了。就那个小破船，说不准直接被浪打翻了。你们胡说八道！小川肯定吉人自有天相。等他把你的破船沉了，你这死瘸子哭都哭不出来。天啊，这么多19公，这得多少钱啊？竟然还有龙虾，这龙虾得3斤重。小川好运气啊！江川，我听说海上起风浪了，你没事吧？这么多19公和野生大龙虾，江川，你太厉害了！我给你15万，这些都卖给我。这就满意了？要不先看看这个。天啊，龙王爷显灵了！活了半辈子，头一回见这么稀罕的神物。我的天，这是斑斓龙虾，怎么这么大？这至少有1米了，这是极品龙虾王啊！江川，你简直就是我的福星。这就亲过来了，这种大美女我之前想都不敢想，被大美女亲上一口，这也太爽了吧！这不可能，这小子到底走了什么狗屎运？这么大的龙虾！
吵吵闹闹的干什么？李元衡，你怎么办事的？裴少，这真不怪我呀，主要是江川这小子，他抓了个大祸。我操！这是极品斑斓龙虾王！这要是招到龙腾商会的何会长，裴氏海业在清江市的地位绝对稳如泰山。江老弟，之前有误会，和气生财。我们裴氏也是愿意跟青龙村做生意的。这只大龙虾我出20万要了，就当化敌为友。20万，这也太少了吧！这么大的龙虾王，哪有这么便宜的？化敌为友，这是把我当冤大头吧？20万？你们裴氏没见过世面吗？20万最多买半米长的，你想捡漏也得有点限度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插嘴我裴向南的生意？嘴巴放干净点，这只龙虾王我压根没打算卖给你，这是秦小姐订的货。希望你不要后悔。江川，这只龙虾王我出50万。成交，19共15万，龙虾50万，我的亲娘嘞！小船出这一趟海赚了65万。狗老二，别人用你船发了大财，你笑什么？他分你几万？财帛动人心，裴向南这是想要挑拨我和村里人的关系。呸！你这个丧良心的王八蛋！小川用我船是给了钱的，他能抓到龙虾是他的本事。少在这挑拨离间，先想断我们活路，现在又来挑拨离间。青龙村不欢迎你这种黑心商人，赶紧滚！我告诉你们，裴氏马上要和龙腾商会合作，只要老子拿下合作，我让你们一条鱼都卖不出去。龙腾商会，龙腾商会那可是咱们西南商界的巨无霸呀，要是被他们封杀，咱们真要完了。这可怎么办？西南巨无霸，这下麻烦了。如果处理不好，秦氏也可能有危险。江川，如果裴向南真搭上了何会长，咱们的处境就危险了。不能让裴氏这种小人得逞，不然我们青龙村这么多人，直接没活路了。江川，你别担心，龙腾商会做的那么大，何会长自然会明辨是非，不会被他左右的。我要用这大龙虾办龙虾宴，邀请何会长。他裴向南都能和龙腾商会合作，凭什么我们不能？好主意，龙虾宴你来办，我这就去青龙造船厂买船，出海打下海货。这次我们肯定能锁定胜局。一言为定。会长，总算找到您了，我们都担心死了。会长，裴氏海业的人一直在联系我们，要现在去裴氏那边看看吗？不必了，裴氏的所有合作先搁置吧。对了，去给青龙造船厂打个招呼，江川如果买船，给他打5折，差价由我来补。你们这里能去远海的现船有哪些？老板，我们还有2艘现船，都是好货，您跟我来。这艘新型钢船抗风浪没问题，120万直接开走。好家伙，真结实！小川，有了这船，咱们去深海也不怕大风浪了。120万，川子，你手里加上今天赚的，应该够了吧？这船确实不错，但是旁边那艘是不是更好？旁边这艘怎么卖？您眼光真好，这可是我们的镇厂之宝，全进口玻璃夯材质，带最新设备，价格300万，各不讲价。300万！我的老天爷，这都能在城里买套大别墅了！川子，这也太贵了，咱们还是看刚刚那艘钢船吧。这船是顶配，如果买那艘钢船，说不准还得花大价钱改设备。可是我手里满打满算，也只有200多万。小川，你董三叔还有点钱，你为了村子和裴氏杠起来，董三叔绝对不会不管。我去挨家挨户找村里人借，大家凑一凑，绝对能把窟窿填上。董三叔，阿刚，这怎么能行？喂，哎呦，是，您放心，我保证办妥，绝不透露。
江老板，真是恭喜您了！咱们厂今天搞10周年店庆抽奖，您正好是幸运客户。啥幸运客户？今天您全场消费一律5折，这艘300万玻璃康渔船给150万直接开走。5折，直降150万，真的假的？经理，你不是拿我们开涮吧？绝对当真。只要150万，船就是您的了。这什么幸运顾客一定是托词？难道有人暗中帮我？可我不认识什么大人物啊！算了，不想这么多，直接买。时间紧些，裴向南步步紧逼，龙虾宴定在明晚，我们必须在明晚前捞到极品海货。董三叔、阿刚，上船，咱们立刻出海。这船太牛了，开得跟飞一样，一点都不颠。秦总，你怎么也跟着往海上跑？我能不急吗？要是拿不出好东西，龙虾宴可怎么办？远海的话，什么海货比较值钱？什么老虎斑、金枪鱼，不过要说宝贝，还得是大黄鱼。要是能捞到一条野生大黄鱼就好了。现在大黄鱼价格炒到上万，而且有价无市。野生大黄鱼有价无市是吧？我有金手指，肯定省到钱来。主尼，这里好多鱼，金灿灿一大片。主人快捞，特别值钱。我去，一群大黄鱼，这要是拿下，直接赚翻。秦总，你信不信今天我让你把大黄鱼当饭吃？江川，我知道你在逗我开心，大黄鱼是靠运气的。有一条我就很满意了。三叔，准备抛网，正前方50米，深度35。这声波探测仪只显示0名光点，感觉像是洋流团集，真有鱼群吗？就怕洋流把网给搅进去。听我的，抛网。大黄鱼那么罕见。江川真的能抓到吗？这么随随便便抛网，怕是连鱼都捞不到吧？这能行吗？起网！浩辰，绝对爆网了！居然真的抓到了！啊，这！天啊，这么多！都是大黄鱼！呀，这是极品大黄鱼，一条至少好几万。江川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不错，还有其他大货吗？主人，深水区下面有个超级大家伙，而且还受伤了。超级大家伙还受伤了，难道是什么大货？我必须下去看看。董三叔、阿刚，把大黄鱼放进水箱，我要下去一趟。江川，我们已经捞了不少大黄鱼了，你没必要再下去抓。不能下呀，这是深海，你下去会有危险的。放心，下面有好东西，我必须去看看。主人，大家伙就在礁石前面，绕过去就到了。大家伙伤得可重，感觉快要翻肚了。整挺好，顺手的事儿。我去，还有这么多山龙，不错，至少这次潜水回本了。现在该去看看大家伙了。这是小虎鲸，哎，虎鲸很亲近人的，可惜了，这小虎鲸伤太重，只怕快死了。丁，检测到可契约对象幼年虎鲸，当前状态重伤，是否契约？我去，虎鲸都能契约，契约，我看看能不能救一下。还挺通人性，等着，我这就救他。铁锤，小青，给我把渔网弄开。从此以后，你就叫小虎了。111，主人香香还要。小虎乖，我是来抓鱼的，可没那么多好吃的给你。抓鱼？主人，你去船上等着，我这就让妈妈、阿姨和外婆给你抓好多好多鱼。还能这样？你们准备网，有鱼群。虎鲸，江川，你说的鱼群是这个吗？我的妈呀！他们冲着我们来了！不对，董三叔，你看，
他们好像在赶鱼。这是大石斑！老天，虎鲸在帮我们赶石斑鱼！天啊，这场面我这辈子都没见过！江川，你简直太神了！这画面要是发出去，绝对上热搜。主人，我妈妈可厉害了，把好多鱼都赶过来了，你快点抓鱼呀！小虎干得漂亮，董三叔、阿刚，鱼群到位了，立刻下网。好，我这就下网。川子，网好沉，起网机都快转不动了，绝对是超级大爆网，给我起！老天爷，极品大石斑，这一网要3000斤了吧？还有海鳗，那么粗的海鳗，全都是名贵货。江川，你到底干什么了？连虎鲸都来帮你捕鱼。我看见有受伤的小虎鲸，就帮了一把。天啊，你运气也太逆天了吧！董三叔，咱们这趟大黄鱼大石斑全齐，准备回城。好嘞，满载而归，这一趟就能赚回本儿。小虎，我们要走了，谢谢你们的鱼。主人等等，小虎也有礼物给你，快伸手接住。边检测到灵气出现，请宿主尽快捕获。灵气？难道是什么好东西？我的天，这是极品蓝宝石，这成色大小，这简直是海洋之心啊！至少有150克，这可是宝贝。小虎，你简直太棒了！小虎一来，我们要失宠了。我也要找闪亮亮的石头送给主人。我的亲娘啊，老头子，我活大半辈子，今天开眼了。这么大一颗宝石，是虎鲸嘴凸出来的。川子，这宝石能买咱们这艘船了吧？买船？你太小看它了。这种极品蓝宝石估计得上千万，我只在拍卖会上见过。老天爷，几千万！川子，你这是发大财了！我去，一枚宝石上千万，这也太爽了吧！回头找苏小姐，她是行家，正好让她给估个价。苏小小要是看见，怕是眼珠子都要掉下来。这次大丰收，渔船钱都回本了。裴少南，你等着瞧！人都找好了吗？裴少，人都到了，都是青龙村的。裴少，李老板，找我们来是？这里30万，一人10万，拿了钱就给我办事。明天秦氏龙虾宴，你们就冲进去闹，说江川海鲜全是从养殖场买的劣质货，泡海水装野生。裴少放心，我们一定办妥。我早就觉得江川那小子不对，他怎么可能抓到那么多好货？裴少，水军也已经就位，等人一闹，就在网上发帖，绝对闹到让何会长都能看见。不错，江川几乎都是潜水抓捕，从不拍摄视频，没有证据，神仙都救不了秦氏。家人们，这可是龙虾王，1米长，秦氏酒店今天真下血本啊！太震撼了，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大的龙虾。这就是上次二头豹还开出的珍珠，秦氏的底蕴可真厚。头一次穿西装，有点不适应。这场面人也太多了吧？真是人靠衣装，江川，你这打扮一下，我都差点认不出来。何锦绣太美了，何小姐，你今天可真漂亮。为
为了迎接龙腾商会的何会长，秦氏这次做了不少准备。听说你又出了一趟海。我其实对这种场合不感冒，也不在乎什么会长，我只希望自己和身边的人都能过上好日子。但没办法。所以，你和裴氏之前发生了什么？他们想1万块低价买我的二头豹，我不乐意，他们就用青龙村村民生计逼迫我就范。如果不是秦氏，只怕青龙村渔民要没活路了。强买强卖，7行霸市，裴氏好大的胆子！何锦绣是谁？我怎么感觉他的气势比秦小雪还强些？裴向南，你来干什么？这里不欢迎你！你们全被骗了，这什么极品龙虾王，根本就是养殖场里泡激素长大的货。这不可能吧？造假！可是这么大的龙虾，确实有点不合道理。之前的二头豹也大得过分了，难道都是造假？裴向南，你竟敢造谣污蔑！我污蔑？这3位是青龙村渔民，江川这海鲜怎么来的，他们更清楚。这钱都是青龙村的，做了这么多，想的都是村里人的生计，竟然有人被刺，一直在帮你们，你们是来指控我的？我是证人，这些海鲜全是江川从养殖场低价买回来过水的，出一趟海价格翻10倍。那粉色鲍鱼珠也是假货，他们都是一伙的，这都是营销。他们多半是被裴向南收买了，这根本是要置秦氏、苏家和整个青龙村于死地。裴向南，你血口喷人！天啊，竟然是激素货，简直是害人！黑心商家亏钱。江先生怎么解释？你们真的用激素养殖海鲜欺骗消费者吗？这些海货是我江川亲自下海一网一网捞上来，绝无半点虚假。你亲手捞的？你这几天先是捞出二头豹，又是1米龙虾，现在还有大黄鱼和石斑鱼，你真把自己当海神了？何况你有证据吗？你怎么证明这些海货是你抓的？我是证人，我亲眼看见江川把这只龙虾王从深海里抓上来的。你算哪根葱，也敢来挡道？说吧，江川花多少钱雇你演戏的？哈哈哈！龙腾商会的人来了，江川、秦小雪，你们完了！龙腾商会来清理你们这些败类了。几位，我是裴向南。会长好。何锦绣是会长。你问我凭什么作证？就凭我何锦绣是龙腾商会的会长。这怎么可能？何会长，一切都是误会。我可担不起你裴少这么大的误会。7行霸市，颠倒黑白，简直是商业败类。何锦绣，再怎么说，裴氏也是龙腾商会客户，你确定要为了这个臭打鱼的跟我陪裴氏集团作对吗？笑话，你也配代表裴氏集团？就算今天是你爹在，也不敢用这种口气跟我说话。我现在宣布，裴氏集团与龙腾商会所有的合作，即刻起全部取消。那裴氏集团几个大项目岂不是全烂了？何会长这是动真格的了，这江川到底是什么背景？江川，今天算你命苦，这笔账我裴向南记下了，走着瞧。随时恭候，不过下次希望你能拿点真本事出来。何会长，真的是误会啊！李元亨，你不光7行霸市，今天更是伪造假证污蔑他人，涉及不正当竞争。元亨酒店列入龙腾商会黑名单，和元亨酒店来往的都是我们的对手。何会长英明，这种业界毒瘤早就拔了。呸！什么东西也敢跟何会长和江先生作对？以后别说认识我。家人们，反转了！原来是元亨酒店造谣污蔑，太恶劣了！何会长，何会长饶命啊！这一切都是裴向南逼我干的。江哥，饶了我，我也是被逼的。你放过我，我以后一定不跟你作对。自作孽不可活。这下全完了。江先生让你受惊了，
我真没想到，我救下的何小姐竟然摇身一变成了何会。叫我锦绣就好。江川，你竟然认识何会长，你简直太厉害了！就是机缘巧合帮了一把何会长，多谢何会长，要不是你，今天恐怕没这么容易收场。你救了我的命，这点忙是应该的。是不是该开始龙虾宴了？他这个眼神，怎么让我感觉背上凉凉的？各位贵宾，今天这场惊艳全城的极品龙虾宴，所有的极品海物全部由江川先生提供。我们也和江川先生开展了深度合作。秦氏好大的手笔！我去，这么多钱，直接发财了！江川，现金和卡里一共500万，是本次海鲜交易的货款。往后你的货，我们比市场价1价1折收购。此交易500万，我的天！这江川一夜暴富啊！不仅有钱，还有是秦小姐和何会长的撑腰，这以后是要横着走了。秦总客气了，有了秦氏这么爽快的合作伙伴，以后好货我绝对敞开供应。丁，检测到宿主宠物小虎在海域吞噬大量灵气，系统自动升级。小虎吞噬灵气，这怕是遇到什么好东西了。公子，升级后有啥新功能？恭喜宿主解锁远程联系宠物的功能，并且成功开启体内灵海空间。远程联系，那不是可以实时知道哪里有货？这能力可以啊！这个体内灵海空间，这又是什么能力？宿主可随时将外界海水、活体海鲜存入体内灵海空间。灵海空间内每天可生成20滴灵液，可加速海鲜生长并产生变异。我靠！这不就相当于我随身带了个海鲜养殖工厂？我正愁打鱼效率太低，有了灵海空间，无论是开店办厂都不是梦啊！何会长，江川，恭喜你！你现在有何会长的庇护，手里的极品海鲜又是硬通货，有没有想过未来的方向？确实有考虑过。江川是渔民出身，说不定想要再买几条船。我要不劝劝他，让他转向岸上的产业，别那么辛苦。江川已经被裴氏盯上，一直在海上打鱼，只怕难免会被打压。要是他再买船的话，要不劝劝他。秦总，何会长，我想好了，我要直接开店，进军餐饮界。餐饮界？你自己开饭店？没错，我要开一家全清江市乃至全省最大最豪华的顶级海鲜酒楼。有野心是好事，但餐饮界水很深，选址、客源、名气缺一不可。第一家店你打算开在哪？就开在裴氏集团大楼的正对面，1周后正式开业。裴向南不是觉得我不配跟他争吗？那我就偏要他看看我的实力。好你个江川，你的胆识我服了。开业之后，你酒店筹备的运营和管理团队，我们秦氏全包了。龙腾商会帮你搞定各种手续，谁敢卡你，就是跟我作对。那就多谢二位，干杯！裴少，何锦绣那个贱人全面封杀我，我现在彻底走投无路，你一定要救救我啊！废物，连个臭打鱼的都收拾不了。何锦绣真以为一个龙腾商会就能压死我裴家？他要封杀你，我偏要保你。那个臭打鱼的放话要在我家集团对面开酒店，那就看谁斗得过谁。这里有3000万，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把你元亨大酒店搬到他酒店对面。谢谢裴少，谢谢裴少。明天你先去把青龙村卖鱼渠道掐断，再通知全市供货商把他酒店拉进黑名单。裴少英明，到时候青龙村的烂摊子都压在他身上，光是收鱼就得耗尽他的现金流。到时候没钱，他直接关门。董三叔，你们这是怎么了？妈的，还不是裴氏集团！他们说谁敢收我们青龙村的鱼，就是跟裴氏集团作对。秦氏虽然帮了忙，但我们村里这么多人有鱼货，消化不完啊！鱼都快放烂了，日子可怎么过呀？
裴向南好狠的手段，拿我没办法，就对无辜的村民下手。江川，李元亨拿了裴家钱，保住了元亨大酒店，还在餐饮界下了对你的封杀令。动作倒是挺快。酒店的选址有眉目了吗？有，裴氏集团的正对面有一家金鼎酒店，老板原本生意不错，硬生生被裴向南用手段挤兑破产，现在正急着转让。好，既然他不让别人收我们的鱼，那我们村的货以后就自己消化。正好我体内的临海空间还没满，把这批鱼收了，开店第一批货就齐了。董三叔，阿刚叫上兄弟们跟我去市里，今天我就带你们把厂子找回来。江先生，您可想清楚了，对面就是裴氏集团。老板别担心，刷卡就是，亏了算我的。全款直接付清，江老板痛快，我这就给您办手续。江川，雷厉风行，不愧是你，你真打算直接在李元亨打擂台？既然他想断我们村活路，那我也不是怕事的人。他要打，那就打。江川，你个不知死活的泥腿子，还真敢把店开到裴少对面来！李老板脸变得挺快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昨天向我求饶的是别人呢。今时不同往日，实话告诉你，现在我酒店搬到了裴氏集团楼下，你敢在裴少眼皮底下办酒店，不出3个月，我让你赔到上街要饭！好一个裴向南，手段真是让我开眼。既然你喜欢玩，那我就奉陪到底。李元亨，你给我竖起耳朵听好了，1个月。什么？1个月内，我绝对让你们酒店关门大吉。1个月让我关门，好大的口气！杨宽，你要是真能办到，老子当场给你跪下磕头。你的头太贱，我不稀罕。不过既然你非要磕，我成全。哼，老子等你开业，再送你一份大走。江川，你太冲动了！新酒店想要火，开业当天必须要有大量大货作为噱头造势。可现在裴家下了封杀令，就靠你一个人抓鱼，短时间内根本弄不到这么多大货。小川，实在不行，咱们乡亲给你凑凑，虽然没大货，但起码不太寒碜。就是，川子，大不了咱们再下一趟海，怎么都不能让那小子给你看扁了。实在不行，咱们把开业日期往后延一延吧。延期？那不是正好让李元亨和裴向南看我们的笑话吗？而且小雪，你是不是忘了我干什么起家的？别人弄不到，不代表我弄。系统，给我远程联系小虎。小虎，你在哪儿？主人现在急需极品海域镇场子，你上次在哪里吞噬到灵气的？主人，我这里有一大群跑得贼快的大胖子，肉里面能量很高。主人，我把他们赶到青龙湾吧。跑得极快的大胖子，不管怎么说，能让小虎兜售极品的，绝对是顶级货色。小雪，酒店开业照旧，大肆宣传，大货的事儿我来解决。董三叔，阿刚，好家伙，立刻给我出海捕鱼。小川啊，这片近海域早就枯竭了，连点像样的海鲈鱼都难找，哪来的极品海货呀？是啊，川子，这片海都被那些大船扫过几百遍了，咱们要不还是去深海去看看吧？我觉得也是，要是再不去深海，天就黑了。不急，相信我的经验。江川，我们都快急死了，你到底在等什么？小虎，鱼到了吗？主人，到了，全被我赶到你船底下了，快诓我！小虎真棒。行，这里是剑，怎么会有野生虎鲸？等等，难道是之前你救过的那条？虎鲸有灵性，上次帮我们赶来了鱼群，这次也会帮我们的。我的天，这么大，
这是极其罕见的野生蓝鳍金枪鱼群，这下真的发了！阿高、董三叔，9点钟方向立刻下网！下网啊！这底下连条泥鳅都没有，下网也是白当力气。算了，三叔相信你这次。不对劲儿，这网太沉了，底下有大货，川子拉不动啊！这力道起码有几千斤，钢丝网都要被扯破了！天哪，这动静，底下到底是什么怪物？全体都有，一起用力，给我起！天啊，好多渔网！还好有水灵珠加成的体质，不然给机会都把握不住。我的亲娘嘞！野生蓝鳍金枪鱼这么大一群，这得值多少钱啊？我打了几十年鱼，这种级别的蓝鳍金枪鱼只有在公海深处才有啊！这简直是龙王爷显灵了呀！小川，你这是要发大财了！天哪，有这一网，龙海大酒店开业绝对能轰动全城！快，江川，金枪鱼出水不能活养，必须马上放血排酸，立刻冰鲜，不然肉坏了就全毁了。小雪说的对，大家先别发愣了，先把这东西处理了。放心，我江川不吃独食，今天抓的鱼到时候卖了钱，人手一份。普通的冰鲜到开业那天，口感肯定会打折。想彻底碾压元宏酒店，仅仅是普通极品还不够，刚好试试临海空间。收。活体海鲜已成功存入临海空间，空间处于绝对保鲜状态。系统提取2滴顶级金色灵液，给我全力催熟变异。加速变异完成，恭喜宿主获得帝王级雪花蓝鳍金枪鱼，肉质蕴含浓郁灵气。没想到这么简单就获得了极品海鲜，这空间简直太神了！李仁亨，还有你背后的裴向南，你们就等着看我送的大礼吧！裴少，见鬼了！江川那个泥腿子居然在近海捞到一整群极品蓝鳍金枪鱼，要是让他用这批货撑起开业大典，咱们的封杀令就成笑话了。慌什么？在清江市，我裴家不让他卖，他一条鱼也卖不出去。但这些货太极品，恐怕……那就解决他的货。裴少，您这是干什么？我最近没得罪你们啊。交给你了，你看着办。老东西，你把酒店卖给江川，我很不高兴。李老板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上有老下有小，家里……少他妈废话！我现在给你个机会，龙海大酒店冷库的备用钥匙，交出来。李老板，这犯法呀！动手，打到他开口为止。别打了！我说，钥匙在后门消防栓下面。早说不就完了？去找人，明天我要看到货。川子，空了，全空了，咱们的鱼不见了！造孽呀！肯定是李元亨那个畜生干的，开业在即货没了，这咋办啊？江川，鱼如果是对面偷的，他们肯定会在开业那天拿我们的鱼打擂台，我们恐怕……裴向南的手段果然够硬，还好我有空间，偷偷藏了一条大货。小雪，董三叔，不用慌，我江川办事，什么时候只留一手。刚子，开枪。这川子，你什么时候藏这儿的？这体型比昨天抓的加起来都要猛啊！这大小，这光泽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。
比我们之前那么多条金枪鱼加起来都深。我打了半辈子鱼，都第一次见到这种极品。小川，你真是让我开眼了。阴谋诡计在绝对实力面前不堪一击。等开业那天，我要让他知道什么叫邪不压正。Oh my god！ 极品，绝对的极品！李老板，你们店的货简直是上帝的恩赐。裴少，您看，江川抓的鱼全在这里了。这小子确实有点本事，但终究还是您更胜一筹啊！做得好，江川现在底牌尽失，我看他拿什么跟我斗！立刻放出消息，元亨大酒店开业当天举办顶级金枪鱼宴，我要让他江川亏成狗！裴少放心，江川这次死定了。恭喜江先生新店开业，祝你生意兴隆。江川，开业大吉！这是我连夜赶制的一套珠宝，算作贺礼。何会长、苏小姐，你们太客气了，里面请。哟，江老板，开业大吉啊！不过你这门口怎么没人啊？听说你的冷库昨晚还招贼了。李元浩，你那些手段最好收敛点，不然别怪我不客气。何会长，商场如战场，江老板自己护不住货，可怪不得别人。李元浩，人在做天在看，你小心遭报应。一个泥腿子还想跟我斗？谢谢你抓的那些鱼，我酒店这次可赚的不少。李元浩，你卑鄙！李老板别急着炫耀，鹿死谁手还不知道。江川，别在那装神弄鬼了！你能拿出什么破烂玩意儿？哼，难道是你在臭水沟里捞出来的烂草鱼吗？马上你就知道了。阿刚，上硬菜，让对面的朋友长长见识。李元亨，今天我教教你，什么叫降维打击。这难道是传说中的野生蓝鳍金枪鱼王？这体型起码超过700公斤，这也太牛逼了！上帝啊，这光泽，这完美的体态，这简直是上帝亲手创造的奇迹！你不是说你的货是最好的吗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你的货明明已经……今天龙海大酒店开业第一刀，雪花蓝鳍金枪鱼当街解体！天啊！最便宜的红肉部位都比我这边大富豪。这么多年我去过无数宴会，也从未见过品级如此之高的金枪鱼。天哪，这鱼肉的纹理和光泽简直神了！我这辈子都没见过雪花纹理如此完美的金枪鱼。我要辞职！你的货根本不是最好的。江老板，求你给我一个入职的机会，这种顶级食材我绝对不能错过。江老板，把鱼腩卖给我，我出20万，我出30万，先给我，我要大富！江老板，排队，大家排好队，刷卡这边请。这不可能！我明明偷了他鱼，他怎么可能还有这种极品？他早就料到有这一出，还藏了一手。裴湘南，这局你输了，酒店只是开胃菜，我绝对要你们裴家彻底破产。今天龙海大酒店首战告捷，不仅砸了元恒酒店招牌，更破了裴家封杀。多谢各位的支持，干杯！江先生好手段，那帝王级金枪鱼一出，元恒酒店这辈子都翻不了身。苏小姐，你从刚才起就愁眉不展，有心事？
江先生，我这次来除了祝贺你开业外，还有一件事想麻烦你。苏小姐，有事请说。下周要举办全省珠宝大会，裴家利用他们的海产链，到处搜刮海底珍宝。这次展会决定了全省珠宝市场的份额，如果我们表现不好，就会被彻底踢出局。最近事情太多，差点忘了。小虎那枚蓝宝石还没让苏小姐过价呢。哼，只要是跟裴向南作对的事，我都要帮你。你看这个够不够？我的天，这纯净度，这绝对是上千万，不，上亿级别的极品。江先生，您从哪儿弄到的？普京送我的。没错，我们都是亲眼所见。有了这颗蓝宝石，我们苏家一定能占一席之地。只不过什么？这次展会比拼的是企业底蕴，光有一件好货，我们的出货量依然会被裴家碾压。野生海洋珠宝难寻，但是我有临海空间，可以养殖出比野生更厉害的珍宝。既然如此，咱们做个交易。只要你能帮我渡过难关，别说一个要求，就算10个我也答应。爽快！以后龙海大酒店会利用海鲜和海产珠宝作为宣传。你们苏家要无条件做我酒店的珠宝加工商。江先生，您这是要带着我们苏家一起起飞啊！太感谢了，我全部答应。好，准备好展位，其他的交给我，该去海里进货。小虎、小青、铁锤，都给我过来干活了！主人，你终于来看小虎啦！要抱抱，要香香的金月。主爷，我们去抓谁？是不是又有人欺负你？铁锤去把他的脑袋锤爆！主人，别听这个暴力狂的，我们去找大鱼抓龙虾吧！今天不打人，也不抓鱼，我们去搞钱。想要在这么短的时间里找到符合条件的珠宝，唯一的方法就是找到贝群。小虎，我需要你帮我找黑蝶贝的聚居地，越大越好。事成之后，今夜管够。主人，找到了，正下方3000米深海大裂谷有一大片黑漆漆的贝壳，不过那里有一群脾气很臭的大王乌贼，要不要小虎叫妈妈和姨姨过来？不用麻烦阿姨们，咱们自己动手。走，平了他们！主人就在前面！我去，这么多黑蝶贝！等等，这是什么？敢拿触手甩我主烟，放着我来！主烟，你看我猛不猛？干得漂亮，不愧是海底拳击手。粗鲁，他也只能打一打架了。我不一样，可以帮你把黑蝶贝铲下来，绝不伤到宝贝。这也太爽了吧！有啥事儿，宠物直接给我办了。主人，小虎也帮忙了，小虎也要奖励。别急，都有份。给我收！裴向南，你想仗着产业欺负人？今天我让你见识见识，什么才是真正的底。丁，检测到极品野生黑蝶贝，宿主可消耗灵液进行极限催熟，大幅增加黑珍珠孕育概率及品质。系统，把我的灵液库存全部给我砸进去！普通黑蝶贝孕育1颗珍珠需要5年以上，珍珠还百不存一。但在我这金色灵液催熟下，1天时间就能跨越10年岁月，并且100%出货极品。
裴向南、李元亨，展会那天希望你们还能嚣张。各位老板，裴少今天发话了，极品白珍珠敞开供应。但是今天谁敢去对面苏小小那里看一眼，就是跟裴家作对。李总放心，苏家得罪了裴少，今天非得让他们彻底破产。苏总，别看表，整个龙海市的珍珠都被裴少收购了，你们今天就等着被踢出珠宝协会，关门大吉吧。要我说，苏总你不如求求李总，说不定李总还能借你2颗珠子撑门面。李元亨，你别太嚣张，江先生一定会带大货来的。江川那个臭打鱼的，他要是能救场，我李元亨当场把这玻璃展台吃下去。江川怎么还没来？展会马上要进入展示环节了，难道连他也找不到大货吗？苏小姐，久等了，咱们上货。哟，江老板搞这么大阵仗，就拿4个破铁箱子来充数？李元亨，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开箱！开箱！这不可能！鹌鹑蛋大的无瑕黑蝶贝黑珍珠，整整4箱这种级别的珍珠，江先生，你怎么做到的？这简直是奇迹！我说了会解决问题，就绝对不会食言。假的！江川，你一个臭打鱼的哪来这么多珍珠？这绝对是工业玻璃！比不过就耍泼，这就是你们裴氏集团的格局。让开，都给我让开，让我看看。查尔斯大师，您来的正好，快拆穿这个乡巴佬的骗局。江川，查尔斯大师看了这么久，不会有什么问题吧？放心，等下你就知道什么是降维打击。上帝呀，这全都是真的！群野生，零下次天然的孔雀绿云彩，这每一颗都是极品。不可能，大师您看错了吧？纯珠，这种天然光晕，任何科技都无法复制。你在质疑我30年的专业？大师，这是误会。你们集团不仅货不行，眼光也差得要命。我再也不会跟裴氏合作了。哼！李总，刚才谁说如果是真的就要把这玻璃展台吃下去的？需要我帮你敲碎了喂嘴里吗？你站一边去！江先生，这才是真正的珠宝，别挡着我们交易。苏总，我出500万，给我来20颗。苏总，看我，我出2000万包盐1箱。我的珍珠全完了！都给我住手！江川，你确实让我意外，但你以为靠一批黑珍珠就能掀翻我裴家？做梦！各位，高端珠宝展比拼的是真正的顶级镇馆之宝和家族底蕴。苏家连一件压轴的宝物都没有，光靠卖珍珠，充其量只是个高级批发商。底蕴，镇馆之宝。既然如此，裴向南，今天我就让你见见世面。Oh my god！ 起码150克拉的蓝宝石，海洋之心，这是传说中的海洋之心，这一颗至少价值10个亿。之前的非洲之心只卖了1亿，这蓝宝石比非洲之心还牛逼。我早就看出苏小姐跟江先生才是省里珠宝界领头羊，裴家早该让位了。10个亿，不可能！一个打鱼的穷鬼，怎么可能拥有这种级别的绝世宝石？不可能的事情多了，但在击败你这件事上，从来都没有不可。裴向南，从今天起，清江市的珠宝界我说了算。你裴家垄断的时代结束了。这次我认栽，风水轮流转，我们等着瞧！愣着干什么？还嫌不够丢人吗？赶紧滚！慢走不送。裴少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会是这样。废物，蠢货！老子动用了8家老牌珠宝商的关系才打压了苏家，你就是这么回报我的？那江川实在太邪门了，每次都能拿出让人无法拒绝的极品。邪门？我呸！姓江的底气全在青龙湾那片海，
没有那片海，他连个屁都不是。既然断不了他的材料，那老子就把他的海给毁了。裴少，你的意思是？以裴氏集团的名义向省里申请，在青龙湾建立一个国家级的海洋科研基地，到时候把青龙湾所有的海岸圈抄起来，不允许任何人下海捕捞。裴少英明，这样他就无法出海捕捞了。可是科研基地跟回海有什么关系？科研基地只是个幌子，等圈地成功，我们在基地内部直接建一座重度污染的化工厂，到时候把工业废水日夜不停地排进青龙湾，让那片海彻底变成死水。哈哈哈，海烂透后，我倒要看看他江川还能捞出什么东西来跟老子斗。穷乡僻壤，一股子海腥味。过了今天，老子让你们吃尾气！乡亲们，安静一下！我李元亨今天来是代表裴氏集团给咱们青龙村送福利的。你们裴氏集团能安这好心？我可没忘记你们之前不让我们卖鱼的事儿。对，他们在城里名声臭得很，乡亲们千万不要信呐！误会，都是误会。裴少已经深刻意识到了错误，这次来就是让我赔礼道歉的。我的娘嘞，这得是多少钱啊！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现金，整整6大箱子，这怕是有上千万吧？李老板这是要干啥？裴氏集团看中了咱们青龙湾的风水，决定在这里投资建设科研基地。弄了科研基地，咱们往后还能下海打鱼吗？哈哈哈哈！这位老哥问得好，科研基地要圈占海域，以后确实不能随便下骰了。但是裴少体恤大家生活不易，特意申请了专项搬迁和海域转让补贴。只要大家在协议上签个字，每家每户当场发放50万现金补贴，现款现交，绝不填。50万，我打一辈子鱼也攒不下50万啊！我要签，我现在就签。我也签，有了这50万，我儿子娶媳妇买房的钱就全够了。李老板真是大善人啊！乡亲们，别冲动，天上哪有掉馅饼的好事？海要是没了，子孙后代怎么办啊？老三，你少在这挡大家的财路，你自己跟着江川挣了钱，就见不得我们过好日子是吧？就是江川天天吃独食，捞那么多好货，分给我们多少钱？人家李老板和裴少才是真正的大慈善家。小川呀，李元亨带着钱过来要承包我们的青龙村的海域，叔拦不住了，你快回来看看呐！什么？叔你别急，我马上回来。抱歉，苏小姐，村里出了点事儿，就不留了。好，江先生路上小心。珍珠和蓝宝石已经在走拍卖流程，货款我们苏家来垫付。老村长，你已经拖了2个小时了，外面的动静你也听见了，民心所向。你这一笔下去，青龙村可就彻底翻身了。村长，千万不能签呀！这协议要是签了，咱们青龙村的根就断了。够了！老东西，你3番2次阻止，是不是收了江川的钱，不想让乡亲们富起来？你反正就是不能签。老村长，裴少的耐心有限，你要是耽误了国家级项目的落地，责任你担得起吗？班长，这是陷阱！江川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不是在省城？李元亨，你对我下手就算了，现在居然还把手伸到我村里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！拦住他！快把合同抢回来！
谁敢动他家试试？大家看好了，协议附件第3条，本基地拥有自主建设配套化工原料加工设施之权利。乡亲们，醒醒吧！他们根本不是建什么高科技科研基地，他们建的是重度污染的化工合成厂，这是断子绝孙的化工口。天哪！化工厂！这50万根本不是什么搬迁补贴，这是买命钱！厂子一旦建成，废水日夜不停地排进青龙湾，不出半年，那片海就会彻底变成一条臭水沟，我们子子孙孙都要得癌症，得怪病。化工厂得怪病，李元衡，你这个丧尽天良的畜生，你想要我们的命啊！滚出青龙村，拿走你的臭钱，滚出去！江川，你少在这儿装救世主，不让大家签字，断了大家的财路，你养活全村吗？每户50万，这可是几千万的巨款，你能拿出几千万分给乡亲们吗？拿不出钱，你凭什么挡着大家发财？50万啊！乡亲们打一辈子鱼都挣不到，这次机会没了，钱你江川出吗？要是拿不出钱，就给老子闭嘴，少耽误乡亲们发财。是啊，化工厂就算有毒，那也是以后的事，眼前这50万可是真金白银啊！对呀，江川，你家发财了，不能看着我们大家都穷死吧？你要是能拿出这么多钱，我们肯定听你的。你们糊涂啊！阿刚，把我带回来见面礼给李老板和乡亲们开开眼。好嘞，大家伙闪开点儿，别被亮瞎了眼。个十百千万，我的娘嘞！这张支票上写着2000万，那一箱子全都是支票，还有那3箱子现金，这得是多少钱啊？这怕是上亿了吧？这不可能！那笔珍珠的货款最起码得1个月才到，你怎么可能有这么多钱？这是假钞！我要报警抓你！伪造！李元亨，你没听说过垫付吗？苏总人好，提前把货款给我垫付了。乡亲们，这片海我们自己留着，我江川带你们建一座全国最顶级的龙海生态度假村，村里的海域和土地全部折算成股份，我们全村乡亲享受20%的分红。乡亲们，你们听到没有？这才是为我们村考虑的大善人呐！我要让咱们青龙村的乡亲们站着把钱挣了，站着把钱挣了，跟着川子干，度假村万岁！李元亨这个黑心商差点害死我们，打死他！把这帮丧门星赶出青龙村！江川，你给老子等着，裴少不会放过你的！没用废物！我给你批了2000万，连个穷渔村的合同都签不下来。裴少，这不怪我啊，是江川拿着苏小小结的上亿货款，把我们合同全给搅黄了。上亿！没想到苏小小那个贱人这么舍得，当初就应该把他们家踩死。江川现在不仅有钱，还要在青龙湾建什么龙海生态度假区，让全村持股分红，我们彻底没戏了。生态度假区，一个乡巴佬也敢抢我的地盘，还想染指100亿级的文旅产业，简直是白日做梦！王专家，我是裴向南。青龙湾那个江川最近要在工地动土建度假村。哎呀，裴少，您放心，这事包在我身上，只要您一句话，我保证他动不了工。很好，我不管你按什么罪名，总之他工地要是动工，我拿你试问。我的计划是养殖荧光水母群等海洋动物，养殖在海底大塘附近，让海底酒店成为我们的最大卖点。江川，你的规划确实堪称完美，但你想过没有，这么大体量的生态项目需要经过市里多重审批。小雪，你是在担心裴家会从中作改？
裴家在省里关系错综复杂，尤其是镇里的那些领导，大多和裴家有利益往来。他们如果联合起来在审批上卡你，你连第一块砖都动不了。这倒是个麻烦。我有个提议，如果能把度假村项目挂靠进龙腾商会，那性质就完全不同了。好主意，既然要玩，那就玩个大的。江川，怎么今天有空给我打电话？是不是又抓到什么罕见的海活，想让我开开眼界？锦绣，海货没有，不过我这里有个上亿级的生态度假村项目，不知道龙腾商会有没有兴趣入股？你说什么？上亿级？江川，你没开玩笑吧？青龙湾拥有最原始的生态海域，我想要打造一个全国级的度假村，带动全镇乃至全市的经济。造福全市，功在千秋，这可是市里做梦都想要的政绩项目啊！江川，你等我，明天我带顾老过去给你撑腰站台。顾老，那可是市里的大人物啊！搞定，现在就看裴向南跳不跳坑了。停下！全都给我停下！谁允许你们在这里私自施工的？你们凭什么封我们的工地？我们手续都办好了。我是市里环保组织的专家，我已经举报你们在破坏环境。谁敢乱贴？老子拧着他的手！你要敢动手，就是寻衅滋事。江川，老子实话告诉你，没有裴少的点头，你休想动一块砖。王专家，你身为公众人物，公然充当裴家的走狗，就不怕砸了饭碗？砸饭碗？你们公然破坏环境，我要是不阻止，才是真砸饭碗。完了，上面的人来了，我们的度假村是不是真的要黄了？咱们的股份，咱们好不容易盼来的好日子，就这么没了。这是谁的车队？劳斯莱斯还是4辆？好一个大义凛然的理由，我倒要看看你哪来的底气。顾老，何会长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江先生，上亿级的生态度假村不仅能拯救青龙湾的生态，还能解决数万人的就业，上面对你很看重啊。顾老，看来您的重视没什么用。我们刚到工地，就看到有人要强行封停项目，简直无法无天！项目合理合法，谁给你的胆子来插手？顾老饶命啊！我糊涂，我是受了裴家的指使，是裴向南逼我这么干的啊！我是顾建国，立刻清查王专家的自发性组织，并彻查他背后的利益输送，绝不姑息。乡亲们，龙海生态度假圈项目合理合法，有益于环境，功在千秋。龙腾商会会竭力确保项目落地。太好了，我们继续动工。顾建国、何锦绣，你们竟然给那泥腿子站台，真当我裴家没人了吗？裴少息怒啊！度假村现在是重点项目，王专家也被当场免职彻查了，咱们已经动不了他了，要不就这么算了吧？明面动不了，那就用暗的，我偏不让他好过。他江川不是想搞生态度假村吗？你去找几个人，把厂里那批化工废水给老子倒进青龙湾。裴少，那东西要是倒下去，整片青龙湾当场就会变成一片死海。可万一插到咱们头上，怕什么？只要做得干净，就没人发现。我要让那片海彻底烂透。快把锁链解开，准备好。等下到的时候动作要快，一滴也别留。主人，坏了！海里来了人，带着一头毒罐子，臭死了！你快来阻止他们！没想到裴向南这么丧心病狂，连投毒都干得出来。不行，得快点阻止他。喊人来不及了，我先去拦住。小虎，带上你的族群，给我全速游过来！有人要往海里投毒，阻止他们！妈，姨姨，有人投毒，快来救救！我操，那是什么？这是什么怪物？鲨鱼群？不是虎鲸！啊，不好！快点把东西倒水里，咱们赶紧去医院！
想跑门都没有，想要回我青龙湾水域，你们找死！饶命！是裴向南派我来的，我只是被逼无奈，饶了我！手下请了，记得坦白从宽。锦绣，李元亨在海湾投放化工品，被我抓了个正着。好大的胆子！我这就让执勤人员去把他们都抓起来。裴向南，既然你想玩，那我就陪你玩到底。等这些人交代之后，我看你还能嘚瑟到什么时候。主人，刚才小虎带大家过来的时候，在底下的深海大裂谷发现了一个亮晶晶的好东西。主人，快跟小虎来！哈哈，走，带路，下水瞧瞧。这是已经枯死万年的史前血珊瑚，这种体型，还有这形状，简直是稀世罕见。主人小心！哪来的臭鱼，敢挡我主人的道？看老子不把你锤成肉泥！铁锤，去给他松松骨头。干得漂亮！这雪珊瑚虽然已经死了，但是我有灵海空间和金液在，绝对能给它整活。给我收！系统，给我复活它，全力催熟变异。叮，复活成功！恭喜宿主获得绝世神物变异九彩血珊瑚。妈呀，这种宝贝比之前的蓝宝石还要迷人。裴向南，等我青龙湾开业那天，就是你们裴氏集团落幕之时。江川去哪儿了？今天可是度假湾开业大典的筹备会，咱们虽然有拍卖蓝宝石的噱头，但还缺一件镇场的大物件啊。是啊，必须要那种体积大、足够震撼的稀世珍宝，才能彻底打响咱们度假湾的名气。那咋办？去城里买，这东西也买不到啊。要我说，没啥好愁的，大不了俺跟川子再去一趟深海，拉个超级大水怪回来，摆在门口，绝对拉风。我们要的是能彰显度假湾高端底蕴的艺术品，不是海怪。大老远就听见你们在吵，不用去深海捞海怪了，镇馆之宝我已经带过来了。江川，这里面到底是什么？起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老天爷，怎么会有9颜色的血珊瑚？这体型，这完美的玉化质地，还有这光泽，这是无价之宝啊！我操，川子，你老实交代，你昨晚是不是下龙宫了？机操而已。现在有这件神物镇场，开业大典，我要让裴家生意彻底做不下去。裴总，李元亨那边一直联系不上，电话关机了。不用管他，只要投完毒，这个废物就没用了。明日度假村开业，秦氏、苏家还有龙腾商会都为江川邀请了城中各界名流给他造势。江川一个臭捕鱼的，竟然能让他们如此重视。你去把我花8000万拍下的极品红珊瑚拿来，我要亲自带着宝贝，让江川在开业当天颜面扫地。听说了吗？今天龙海度假村试营业，据说要展出一件绝世的镇海之宝。一个渔民出身的小子能有什么好宝贝？多半是噱头。省城裴少今天可是带了真家伙过来。江川，裴向南怎么把国际珠宝鉴定联合会的副会长杰克大师给请来了？那株红珊瑚看起来来头不小。无妨，跳梁小丑送上门来丢人现眼，我们接着就是。诸位，听说今天龙海度假村开业，却连个像样的镇场宝贝都拿不出来。这是我裴家花费8000万从深海打捞，并由杰克大师亲手雕琢的传世红珊瑚，特意带来让江总见见世面。没错，这株传世红珊瑚的品质在整个亚洲都是顶尖的。
江川，你的镇海之宝呢？怎么还不拿给大家长长眼？还是说你所谓的珍宝就是垃圾，远不如我的传世珊瑚？你的垃圾也配叫传世？既然你想看，阿刚把东西拉上来，给这位裴大少爷开开眼。好嘞，看好了！我的天上帝啊，这怎么可能？这是玉化，完全玉化的活体史前珊瑚，2米高！天哪，这是万年前的史前神物，这是主赐予人间的奇迹！杰克大师，你疯了！你可是我请来的鉴定师，你快告诉大家，这玩意儿是假的，是塑料染色的。人看得出，你懂什么珠宝？跟这尊神物相比，你那珊瑚根本就是便宜货！张先生，我出10个亿，不，15个亿！求求你把这尊九彩雪珊瑚卖给我！15个亿！我的妈呀，这辈子没听过这么天文的数字！快看，请将是诞生史前国宝。 15亿不卖！这尊变异九彩史前血珊瑚将作为我龙海度假村的镇海之宝，永久供奉在海底水晶大堂。裴相子，跟我比，你配吗？你江川！好的，先生，已经为您确认。江川爆了，客房全部爆了，全球的富豪都在打电话抢订海底套房，单日营收已经破了4000万。江川，你真的创造了一个了不起的奇迹。这只是个开始，以后青龙湾会越来越好。 江川，海底水晶大堂是吧？晚上水下一片漆黑，我看他拿什么给客人看。去通知媒体，今晚我要夜袭海底大堂，当场曝光他的商业欺诈，让他身败名裂。唉，虽然这珊瑚很美，但晚上这窗外黑咕隆咚的，啥也看不见啊。是啊，说是全景海底，到了晚上不就跟墨汁一样吗？确实有点单调。就是啊。 大家不要被江川骗了，这根本就是一场商业欺诈。诸位看看，这就是所谓的全景海底，晚上除了黑水什么都没有。江川，你拿着这种烂窗户骗全世界富豪的房费，你这是欺诈！今天不退钱，你就等着坐牢吧！裴向南，你是不是觉得晚上的大海就该是一片死寂？难道不是吗？难不成你还能让这深海自己亮起来？井底之蛙，今天我就让你们看看什么叫神迹！青龙湾，苏醒吧！ 我的天啊！荧光海是传说中的蓝色眼泪荧光海，太美了！这简直是仙境！我是在做梦吗？看，虎鲸！主人，小虎带兄弟们来跳舞啦！他眨眼了，他在跟我们打招呼。不可能，这里怎么可能有野生的虎鲸群？怎么可能有这么大范围的荧光海？裴向南，自己废物。 就别怪别人做不到。这就是裴大少爷说的商业欺诈。要是这叫欺诈，老子愿意天天被骗。裴家真是越来越没落了，自己没本事，天天跑来龙海度假村丢人现眼。诸位，这只是龙海度假村的日常一景，未来我将带大家见证更多奇迹。哈哈，江川，你不是狂吗？不是靠那尊九彩血珊瑚狂揽客户吗？老子偏要毁了你，把海星全部给老子倒下去！我要让他的青龙湾明天变成一片死海！少爷放心，这3万只长鳍海星下去，不用3天，他那10几亿的血珊瑚连渣都不剩。 天哪，这是长鳍海星，怎么会一夜之间冒出几万只？珊瑚要保不住了！江川，出大事了！海底全都是珊瑚杀手长鳍海星，密密麻麻全是，这绝对是人为投放。什么？长鳍海星那玩意儿一旦泛滥，整片青龙湾的生态就彻底毁了！江总，这可是毁灭性的生态灾难啊！ 国外治理长鳍海星全靠人工潜水，用毒针挨个注射，3万只，你们就是花10年也清理不完啊！完了，那尊12亿的血珊瑚死定了，这度假村还没开业就废了。裴向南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自来逃。还好，我留了一手。系统，打开灵海空间水下通道，把我在空间里用灵液培育的大法螺放出来。 江总，您站着不动干嘛呀？赶紧调潜水员下去捞啊！晚了就来不及了。长鳍海星
生物防治就够了。可是生物防治需要2级保护动物大法罗，哪有这么多？等等，这是什么？我的妈呀！快看水底下，那是什么怪物？刻上还在发光！大法罗，2级保护生物，这里怎么会有这么多？奇迹！这简直是打破生物学常里的海洋生态奇观，太壮观了！江总的青龙湾连2级保护动物都这么多，简直神了！江川，你到底怎么想到的？竟然养了这么多大法罗！早在放下红珊瑚的时候，我就想到有人可能会搞破坏。长棘海星是珊瑚的克星，又被大法罗克制，所以我养了不少大法罗，以防万一。有人搞破坏？难道是？没事，等对李元亨的调查出来，裴氏蹦跶不了多久。哈哈哈哈！江川，这个时候你那尊血珊瑚估计已经变成一堆白骨了，跟我斗，老子让你倾家荡产！裴少英明，这海星群根本就是无解的生态灾难，这次他必死无疑。不好了，裴少，这江川养了很多大法罗，我们的海星全都被吃光了。这不可能！大法罗是2级保护动物，哪有这么多？裴少，海星全部被吃光了，红珊瑚几乎没受伤，江川他们又赢了。今日青龙湾珊瑚群惊现长棘海星群，不过度假村的江川先生提前饲养大量大法罗，防治长棘海星。川，你这个怪物！快点！主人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昨天有坏蛋在海里盗海星，他们还有相机掉水里了。主人，你快来找我拿。能录到裴湘南的证据。主人，你快看！这下证据确凿，裴湘南，我看你怎么逃！哼，阿刚，连上现场 LED 大屏幕，让大家看看裴大少爷昨晚在青龙湾干的好事。好嘞，川子。哥儿几个看好了，这就是裴少连夜弄来的3万只毒海星，今晚倒下去，明天江川那度假村就得彻底完蛋。裴少说了，出了事裴家斗底，让江川那小子狂。卑鄙，无耻下流，自己没本事，居然用这种反人类的手段毁坏自然生态，投放外来物种，必须要让裴家坐牢坐到死，联合抵制裴氏集团。重大突发新闻：裴氏集团邵董涉嫌重大生态投毒罪，现场作案视频曝光，证据确凿，裴氏集团股价面临崩盘。开快点，再开快点！江川报警了，视频全网曝光，这下真的完蛋了。里面的人听着，你们涉嫌危害公共安全罪、重大生态投毒罪及恶意商业竞争，立刻下车接受逮捕。下真的完了。裴湘南，你的时代结束，李元亨在里面等你好久。这里可是黑沙礁，从来没有人敢在这里下水。我们真的要在这捕捞吗？是啊，江川，今天就是度假村开园的大日子，晚上还要举办百仙夜宴。如果在这里出了意外，或者空手而归，那晚宴可就搞砸了。哈哈哈！你们就把心放回肚子里，看我表演吧！今晚的晚宴绝对成功！哦，我的天珠，
这不仅仅是食物，这是上帝的神迹。这种鲜美让我感受到了海洋的灵魂。这也太好吃了！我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海鲜。我出50万，必须给我留一个 VIP 位置。50万，我出100万。江总 ，VIP 席位先给我。各位，让我们起立，敬我们青龙湾真正的王，敬江川江先生。敬江总。江总，秦总、苏总、何会长出来了，快说有多少？有没有破千万？1个亿，整整1亿0800万啊！我们打破了全国单日度假村营额的历史记录。天哪，一天破亿！江川，你又创造了奇迹。这只是个开始，阿刚，去兑现承诺。都准备好了。这是要发分红了，小川，有钱你先自己留着呗。我江川说好带你们赚钱，有钱一定分给你们。阿刚，开箱！我的妈呀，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多钱！我说过，只要有我江川一口肉吃，就有大家一口汤喝。今天是我们龙海生态度假村的第1期股权分红，张大伯分红30万。江总，您就是我们全家的救命恩人啊！我老张这辈子给您当牛做马都值了。大伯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都是一个村的。江总，李大婶家分红40万现金。谢谢。青龙村出了真龙啦！谢江总，谢江总。